有朋友留言问说，感冒之后咳嗽总不好，这个该怎么办？如果说咳嗽、胸闷、痰黄，这个什么痰热运肺，要化痰清热。还有一些人呢是震咳，大部分是黄痰，有口苦、胸胁胀痛，这种属于肝火犯肺。临床上真正见到的病人比这复杂的多，比如说一些新冠之后的病人，他会留一个很严重的咳嗽，有胸闷气短、痰多、四肢的困重，不想动。这是痰湿运肺的表现。一方面它影响了肺，另一方面痰湿容易困脾，它有四肢沉重、肚子胀、大便黏。这个时候要散寒，要化湿，要宣肺。那用的药呢，散寒化湿颗粒是比较好用的。仿照达元饮的思路来，比如说用厚朴、槟榔、草果、苍竹化湿散寒，这3个药偏于走中焦，还要加上一组走上焦的药，比如说麻黄、杏仁开肺气，加上生姜、羌活、藿香配兰，一个是开中焦，一个是开达摩原散寒湿，一个是开上焦。因为它胃胀往往会有不想吃东西的现象，那么加藿香配兰行脾开胃呢，再加上焦三仙、茯苓宣上畅中。寒湿运肺的时候，它容易络脉不通，会加上一些通络清热的药，比如说关仲、徐长青、地龙、葶苈子。再有一个呢，开肺用石膏也是不错的，但是石膏和葶苈子都是性寒凉的，用量要偏少。整个方子治疗寒湿运肺的时候，一定要是温热的。